辣子要不要？要。那俩鸡蛋的那个，来一点。俩鸡蛋多来点辣子，2套当果子。哎，多少钱？不行，那可不行，你不要钱我不吃了。哈哈哈，太敞亮了，这不。老板就豪横啊，有点任性了你。给他钱去，一会儿问他多少钱。要辣了。这个要多来点辣，给做个记号，那是俩鸡蛋。这个是没拿好。看看了吗？三哥来了，对，三哥来了，四哥又可以创。